流浪完了，然后你要寻根在哪里，在哪边播种下多好。那因为是一个故事，我想可以麻烦帮我放下。OK。我想大家应该都有这样的时刻，就是在你小时候，你会很想要连你的爸爸妈妈或是哥哥姐姐。那对我来说，我最想要黏的就是我爸爸，所以我很喜欢到爸爸的跟屁虫，喜欢向他撒娇，然后听他说我是小公主，这些像只有他会叫我小公主。可是因为我爸爸他工作很忙，所以他其实 很少在家。在我的童年的时光里面，他为了工作几乎都是学习的。当他退休以后，我以为他会留下来，但是没有，他就开始在世界各地跑。他想要把他错失的那些工作时间，他又来得及看的风景看完。所以他去了以色列，去了韩国、中国很多地方，到处都有他的足迹。在我国中到大学的这十几年里面，我们全家就是一年只吃一次饭，可能是我的生日或者是母亲节。那全家一起吃个饭，吃完了就各奔东西，各个回到自己的所住的地方或者是自己工作岗位。年初的时候，我爸爸突然在家族上面宣布，他说他要回台东去养鸡、种菜、耕田。这件事情对我们来说是，对我来说是一个很大的欢喜，因为我就觉得啊，我爸爸流浪这么久，他终于要停下来了，他想要耕留在某一个地方。可我心里面有点酸酸的，因为做女人嘛，就是不想要爸爸多陪陪自己。可是我爸爸有他自己的考量，所以他就把他在澳洲跟纽西兰学到的种田的技术带到台东去。他就开始很仔细的规划每一块土地，把它分成四等份，哪一块土地是春天种什么，秋天种什么，那每一个轮回哪一块地可以休耕。这是我爸爸在工作的样子。那不仅如此，他还养了四五十只鸡。你从鸡的毛色，你就可以看得出爸爸多疼。每天早上，鸡就会围绕着爸爸，然后跟他叫说：“哎，吃早餐啊，给我早餐。”我爸爸就把它放到田里面，去吃那些蚯蚓啊、小虫子。还有，你知道吗？吃鸡可以吃什么？沙子。对，鸡会吃土里面的小石头，然后它的胃就可以消化，促进它们的代谢。所以这东西也在帮助那个土地最没有污染，然后最不伤害土地的方式，把那些沙粒捡起来，让那块土地可以循环再利用。我爸爸就每隔一段时间，他就会把这些鸡啊，然后还有菜都分好，然后寄给他的兄弟姐妹跟我妈妈。所以我妈妈就会做鸡汤，那个鸡汤是，啊，就你连盐巴都不太用放。它就好鲜美，好干净。那个鸡汤是我在外地吃不出来的干净的美味，然后那个鸡肉的坚韧，我就一边吃就一边想象鸡在田里面的画面。那我从鸡汤里面，我就可以吃到，我爸爸跟妈妈对我的爱，虽然我并没有很常见。两三个月前，我爸爸被诊断出得了癌症，所以我哥哥就放下手边的工作去陪他。因为我爸爸坚持不肯离开台东，他在那边还有未尽的心愿，所以我哥就过去陪他一起砍柴、劈柴，然后陪他一起种田、种菜。他们在那里享受一段很棒的父子的独处的时光。可是因为我要在高雄工作，我没有办法，所以当时爸爸就说：“啊，那他要常常跟大家一起吃饭。”所以那段时间算是我们家最频繁可以一起吃饭的时光。
两个都会聊得很愉快，好快乐。可是每次吃饱了饭，爸爸就会开始讲一些我并不想要听的话。他就会说他不要插管，不要急救，他想要安安息息的、有尊严的离开。他会说，有时候他的骨灰，他就说我不要葬在哪里，把它撒在海里面跟海一起游。有时候他又说，把我的骨灰撒在山里面，他想要跟山里的风景。我每次听到这些，都觉得心里很疼。有一天吃饱了饭，我跟我爸爸一起散步回家，在那一天，他就跟我讲，我是就是我的这个人是谁，我叫什么名字。他说我叫丹丹哇莫尔，这是一个布农族的名字。莫尔是我的名字，也是我奶奶的名字，也是我奶奶的奶奶的名字。因为原住民的名字是可以循环的，所以我的孙女也会叫这个名字。在关诺瓦，这是姓，就是布农族里面有四大族群，那这是其中一个族叫做栾族的姓。所以只要是在这个栾族里面的人，每一个人都是叫关诺瓦。他那天告诉我，一定要记得自己的历史，记得自己从何而来，要往哪里去。他说你要敬重布农族，因为布农族是最后一次被日本统治的原住民族。还有你要学习原住民的布农族的语言，因为布农族是唯一一支拥有象形文字的原住民族。在那一天，我爸爸也解释了他为什么要留在台东这件事情。他说我留在台东只有三个理由。第一个就是我想要恢复这块土地，虽然它已经被荒废了。那块土地是我奶奶一块钱一块钱攒下来，好大一片，然后她把它分了好几等份，每一个兄弟姐妹都有一块。所以他就说这是我奶奶的心愿，我想要留下来，让这块土地从荒废的样子变成生机盎然的样子。第二个，他说我想要维系家族之间的感情。当我养了鸡种的菜，然后把这些东西寄出去，那兄弟姐妹吃到了，他们就吃到了家乡味，知道有根。不管他们在世界哪里，他们觉得狼狈的时候，可以回来台东，相对欢迎。第三个，他说我要做一个榜样，我想给我的孩子看，孝顺跟守护根是怎么做的。所以他一个退休大概60几岁的人，他在那里劈柴，然后耕种，做一些很苦很苦的事情。可是因为他有一个使命，一个愿景，这个东西就支持了他走下去。当他告诉我的名字的时候，我就开始想啊，原来我是他们的一份子。以前我只觉得我们是我们，他们是他们，可是我有了名字，我就是他们。我才发现台湾真的亏欠原住民太多了，国家拿走了他的土地，政府不要他们土地，还抹去了他们的名字，让他们根本就不记得自己是谁。当我越往下追寻，我就越发现原来部落已经凋萎得这么厉害，部落里面老的老小的少，只有青壮的人口全部外移，他们到都市里面去做最辛苦的工作，领最微薄的薪，然后到老了的时候，这些工作就会转变成病痛，成为另一个代价，是他们不需要终身支付的。可是因为我享有的资源比较多，也没有经历过那段时光，也没有在部落里面住过，所以我无从感受起。但是要当我有了名字之后，我就发现，哎，我应该要做点什么，像我爸爸一样。我爸爸因为记得我奶奶的故事，记得他们上祖的先辈的那些事情，所以他做了一个决定，让根扎下来，然后
帮助更多的人，或者是给别人更多的回响。我后来给了我一个名字，然后让这个名字在我心里面加分，让我开始想我可以做些什么。因为这些东西就变成故事，故事在我的脑里就开始激励我想办法。所以当我开始越来越把心力放在这一块，或者说我终于正视这一块的议题的时候，我就想啊，我一定要把家族记录下来，我要记录我们家的家族史，让这些东西可以成为一个故事，让后代可以知道我们在做什么。只要记得，故事就一直活着。我爸爸的故事已经差不多到那边就到一个段落，可是我们的故事还是继续。所以大家可以一起想一想，在你生命中有没有什么在乎的议题？来到焦点，就是成一个碰撞，有一个火花。那刚才听了很多很厉害的分享，我相信这就是我们渴望在努力变强的一个过程里面，找到志同道合的伙伴。可是有没有可能，当我们一边变强的时候，会不会也可以帮忙一些比较弱势的人，让他们故事活下来，让你自己也可以活在他们的故事里面，做他们故事的一部分。当我加入了原住民在联合国大会的一个培训，我就认识了很多好厉害的人。那他们是这些青壮的离开了部落的人，可是他们却愿意回乡做一点什么。就当时我认识一个在英国念艺术人的硕士生，他的梦想就是他学成归国之后，他要到部落里面让那里的民宿啊环境就变得比较好。我认识另外一个是在英国念拿到牛津跟华威双硕士的一个朋友，他后来回到台湾就在原住民电视台工作。在我要去中国留学的时候，有一个我很敬重的前辈，他写了一封信给我，他告诉我永远都要善待那些努力诚恳但是不如你优秀的人。就算走到金字塔的顶端，你还是要透过很多人的相助、很多人的扶持还有包容，你才可以走到那里。所以在走到那里的时候，你要顾念底下的人。寻根之路，我舟之处。我相信我们现在都正奋力的往前方奔跑，但是可以在一边奔跑一边寻根的同时，你也可以想一想，可以帮助哪一些人泊舟，我想要留哪一部分的自己在这些人身上。这是我爸爸，然后这是他的弟弟。爸爸的背后就是靠近我们这边，他是奶奶跟爷爷的坟，所以他在田地的最后坟是在哪里？爸爸想要守护这块土地。我的分享已经差不多结束了，那我想要特别感谢一个人，那就是我哥哥。我哥哥知道我今天要来讲这个主题，他很想来，可是因为他工作，所以他就说：“那你拿我的照片吧。”他在台中的时候，为了纪念跟我爸爸一起相处的时光，所以他拍了很多很多照片。那这些照片就是他希望我可以在这件事情上面参与。对，在这边特别感谢他，把属于他的荣耀给他。那也希望我可以分享对大家有